以前你忙起来总是不好好吃饭，以后我要每天给你做大餐。你睡左边，我睡右边，宝宝睡中间。好久没有一起吃过饭了，平时你总是忙呀忙呀，我感觉都快记不得你的模样，我好想你。今天是你35岁的生日，是不是自己的？
小鬼儿排排坐。小鬼儿排排坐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怎么不死在外面？